好，同学，我们现在要来看到第十一课的第一个部分啊。好，那呢，因为本来录好的影片呢，在昨天电脑宕机的时候，目前一时无法救回来啊，所以呢，只好换另外一台电脑。那这边可以用的工具，一个影片只能10分钟了哈，所以呢，有些地方我会稍微精简一点。但是如果同学有问题的话呢，还是可以在课堂上啊，我们再来讨论。好，那我们先来看到这个第十一课的第一个部分了哈。他说：“The human body has an amazing ability to heal itself。”OK，好，那我们说：“The human body has an amazing ability to heal。”我们上课的时候曾经说过哈，这个 ability 这个字的话呢，我们后面要加动词，还是用什么啊？还是用 to 加上原形动词嘛哈？You have the ability to do something。这样子，OK，好啊。比如说呢，我们都要上语言课的话，我们尽量都要呢确定说同学有学到呢所谓的the ability to speak，the ability to listen，the ability to write，and the ability to read，of course，OK，the ability to do something。According to the New England Journal of Medicine，according to 根据啊。好，那这个根据的话呢，指的是说这个是你的消息的来源啊，这个是你的这个证据的来源呐，啊，这样子，OK，好，然后呢，according to New England Journal of Medicine，OK，the human body can naturally fight off 85% of all illnesses，这个没有问题吧？You fight off something，OK，好。Okay, for example, you can fight off the enemies, okay, but of course, here you fight off the illnesses. Many doctors would add that a person's emotions and mental attitude may either support or weaken the body's healing ability. Many doctors would add 的话，我们以前讲过，说是 add something to something，对不对？Add some salt to the soup。Or add some spices to the dish，但是这边 add 后面因为加的是一个句子啊，哈，这件事情我们用一个句子来表达，所以是 add that，然后后面是一个句子，哈，虽然这个句子其实也是有点冗长的哈，不过呢，大家上了高中应该就慢慢发现呢，英文常常会这样子哈，你呢，用一种加子句或者是加修饰句的方式，句子就会变得越来越长哈，OK，add that。A person's emotions and mental attitude。好，不管是你的情绪啊，哈，或者是呢，你采取的一种精神上的态度啊，精神上的态度，好比说呢，你是比较正向的，你是比较负面的，哈，好，你是比较内向的啊，哈之类的这样子，OK。好，或者是呢，你是比较open-minded 这样子，OK。然后他说呢，像这些东西的话，may either support or weaken。Either or，二者选一呀，OK，比如说这边举个例子说，You can either stay home or go for a walk，OK，好，所以呢，either or 二选一，然后呢说呢，那你说那如果三个呢？三个比较简单，三个其实就是 A 逗点 B 逗点 or C 这样，OK，那两者的话呢，然后你说我如果哦，不要 either 可以吗？当然也可以啦，哈。好，但是呢，有 either 的话呢，这个语义呢会更加的明确，哈。OK，either support or weaken the body's healing ability，这边所谓的这个自愈的能力呀，哈，自己疗愈自己的能力。Studies focusing on the link between emotions and the body's immune system indicate。好，我们这边看到这个部分呢，哈。好，studies。好，那我们呢，在讲句型的时候，有看到这个 focusing on the link 这种句型，我们说这个是什么？这个呢，其实是原来所谓的什么样形容词子句啊，哈，所以你应该可以改成什么 studies that 或是 studies which focus on the link between，有没有？哈，好，但是呢，我们说为了省一个形容词子句，我把它变得比较精简一点，所以呢，就变成 studies。Focusing on the link，好，
OK， 好，那这表示说呢，我们到这边为止没有主要的动词嘛，对不对？哦，因为呢，这个 focusing 是 ing 是分词咯，动词在哪里？哎，动词呢，在这个 indicate 这边呢，哦，所以呢，我们整个大句子来看就是什么 ？Studies 点点点点点点点 indicate that 有没有？哦，应该是这样子，研究啊，哈，这些研究的话呢，指出什么什么东西这样子 ，OK， 好。哦，那这个 link 在这边的话，同学有看到我写是什么？这边的话，这个 link， 我们说 link 的话呢，是那个锁链上面的一环哦，所以呢，这边的话呢 ，link 就是一种 connection 这样子 ，OK， 之间的连结哈 ，OK， between emotions and the body's immune system indicate that negative attitudes, thoughts, and emotions may lower the body's immune responses。好，让你的这个身体的一种这个免疫的反应啊，哈，比如说你的白血球会升高啦，会来打退敌人啊，什么之类的哈。OK， 好，会让它降低啊，哦，那降低的话就容易受到这个外面众多小敌人的攻击啊，是吗？哈，好，那就不太好了哈。On the other hand， 我们说从另外一方面来讲，哎，那你说为什么没有前面的从一方面，从另外一方面的哈？因为呢，前面这个 on one hand 其实我们常常会省掉，那你要讲也可以啊，但是有点多余啊，哈，因为呢，通常你看到后面的 on the other hand， 你大概就会知道前面有 on one hand 的那样子的意思在里面，哈，这样子 ，OK， 好，所以呢，他说前面呢是讲到说负面的情绪啊，哈，负向的情绪跟态度的话会这样这样这样，而从另一方面来讲 positive ones。好 ones 哈，我们呢几乎每一课都会带同学看一下呢这个所谓的代名词哈。代名词的话呢，你要知道它的意思。那这个 ones 这个代名词的话，代替的当然是前面提过的名词，而且这边是可数的，因为你用 one 对不对？而且还加 s 啊哈。OK， 好，那代替的是前面的什么嘞？哎，语义上来看啊，而且呢也不算太远的，那就是什么 emotions。对的，这边指的就是 positive emotions。Like love, joy, and laughter can support the body's immune responses. Doctors have found clear proof to back up. To back up is to support. Yes. To back up the claim, 好，它可以支持这种说法。好，什么说法的 that? OK. 好，那我们刚刚讲到说呢，这个 that 这个子句啊，哈，它又是指的是一件事情，哈。那这边是什么事情呢？就是前面这个 claim， 哎，它这边其实就是在同步的来说明前面这个 claim 是什么？是什么嘞 ？In many ways, laughter is the best medicine. OK， 好，这个没有问题吧？哈，好，所以我们说呢，这个 the claim 后面呢，这一个 that 的这个名词子句，它是用来说明 the claim， 或者是我们也可以说它是一个。同位语的性质，因为它也是名词，跟前面 the claim 一样，都是名词，用来互相说明。好，那我们说同位语有这样子的一个功能。好，那接下来我们往下看，然后他再跟你讲，到底是 many ways， 到底是哪些 ways 来，对不对？因为他这边说 many ways， 那总要举个例子吧。哈，好 ，first of all， 首先，好，这样子的话呢，我们说这个转成词非常重要，之前我们提过哈，那在这边的话就出现了。好，因为你有 first of all， 人家就知道，哎，你呢有一个顺序，你有一个清单要告诉他哈。OK， first of all， laughing relaxes muscles， as one study showed， as 就像是，如同是哈。People were able to relax their muscles more quickly after they had watched。好，那同学还记得刚才看到那个 as one study showed， 好，因为这边呢这个。作者他用了过去式，过去曾经有一个研究这样子显示，所以呢，当然你后面就通通要跟着用过去式。People were able to after they had watched。好，这边他更精确的用了过去完成式。哈，好，因为是在呢，哎，这个呢，在那个看的那个影片之后，哈，看的这些漫画、卡通之后，他们的。肌肉啊哈才放松，所以这个是更先前发生的事情，所以是用 had watched 表示比过去啊，也就是肌肉放松哈更之前，他就已经先看了嘛哈。OK， had watched funny cartoons then after they had looked at beautiful
pictures of nature。OK，这个有点跟我们原先的理解有点不一样。很多人现在很喜欢疗愈系的东西啊，哈。好，但是呢，看起来好像那些疗愈系的图片或疗愈系的物品的话，是不是真的那么有用呢？哈，可能还有比较更有用的哈。OK，and you don't need complicated equipment。Equipment，请同学注意到不可数哦。好，我们在看单字的时候有提到说，必须要说 a piece of equipment。好，那这边一般的来讲的话呢，你就是用 equipment。好，然后他说呢，你不需要呢在人家头脑上或者是你的身体上呢，哦，安装一堆感应器，然后来测试。他说，Next time your friends laugh, ask them how they feel afterward. Generally, people will respond that they feel more relaxed than they usually do。好，这边请同学注意到这个 do 啊，哈，我们刚才前面讲到说，代名词可以代替提过的名词，对不对？好，好，那如果呢，你不想再重复你讲过的动词，那怎么办呢？助动词，OK，好，我们就可以用助动词来帮忙。所以这边的话呢，就是用 do 哈，这个 do 的话呢，代替的就是前面的 feel 这样子，OK。Than they usually feel. Laughter also provides excellent exercise for your heart. 这边这个 exercise，同学看到不可数啊哈，不可数的时候，我们说指的是什么？哎，没错，是运动啊哈。OK，好，也就是说呢，让你有心肺哈，能够呢这个操到啊哈，能够呢运动到你的心肺，操练到你的心肺哈。After a good laugh 指的是说开心的笑一场，大笑一场啊。笑得很开心，这边是名词哦，哦，这个 laugh 指的是名词。OK，a person's heart rate is well above。well above 的话是指在上面嘛，那 well above 的话就是远超过哈。OK，远超过什么？正常的这个心跳的速率啊哈，也就是说呢，可能会有到100多吧哈。And this may last 我们说维持、持续嘛哈。好，持续呢？For 表示维持一段时间，last for 那这边的话，如果你说 5 minutes，OK，就是呢维持啊哈，有这么时间，有这么长的时间之久。好，那他这边呢要讲得更明确一点，就是说并不是一定都5分钟嘛，哦，而是呢 up to 的话，我们是说最高有到。好，你看呢那个温度计啊哈，上升到那一边这样，OK，好，up to 最高呢最多会有到5分钟，thus。Some doctors refer to laughter as internal jogging. Refer to as 这个片语的哈，要学一下了哈。OK，好，虽然我们平常日常生活啊哈，在叙述事情的时候，不是那么常常用到 refer to 啊，但是呢，在比较正式的啊一种书写语上面呢，refer to 什么什么什么 as 什么什么什么啊，是可以的哈。OK，好。比如说呢，我们学校里面有流浪猫啦，哈，这样，OK，但是呢，我们常常呢就会把它们，we refer to them as our school cats，这样，or our school pets，我们把它指称为是这样子，OK，那表示大家都，至少有不少的同学吧，哈，都还蛮对他们有爱心的哈，OK，或者是呢，我们常常也说，we refer to our school as。The Green Campus，OK，好，把我们的学校呢，校园，然后把我们的校园指称为是这样子，OK，好，或者是呢，你觉得呢，这个小热啊，哈，或者大热啊，哈，是你的这个圣地，I refer to the cafeteria as the most important place in the school，OK，for example，你也可以这么说哈，OK，好，那这个就是第一个部分呢，哈，如果同学还有问题的话呢，好，我们呢。可以，之后再讨论，哈，那先到这里喽，拜拜。